美食中心的朋友，谢谢你们，感谢我们老板老板娘，谢谢你们这次给我这个机会回到来这里跟我们现场的朋友见面大家好，我是冰雪之心爱爱心马上呢来带来我最后一首歌曲送给我们不确定一首这个复奏歌曲，来为你结束我今晚天的歌唱时间复奏歌曲送给你们，谢谢。爱心，谢谢 ，Thank you。